外 cosplay 海贼王里的蛇姬女帝爆红的台湾女星林采缇，早前推出个人专辑，虽然网络上骂声一片，但她仍自信地跟网友对呛，说自己就是长得比你正，赚得比你多，要网友们闭嘴。超敢讲的态度，加上经常大方秀她的低奶好身材，让她经常引发话题。最近她又在个人网站上发表自己超讨厌穿内衣的言论，并附上多张没穿内衣的性感解放照，只见她大到像碗公般的低奶，简直就要出来跟大家 say hi 了。林采缇说，我是真的发自内心超讨厌穿内衣，为什么就不能让她好自然好舒适的样子就好，还说不小心激突还要被觉得故意或恶心爱露，真不懂。看到这里，有认真的网友就奉劝林采缇，胸部太大不穿会垂的，也有网友大喊干脆别穿了，不穿最好看。这样的言论也让人感叹，原来身材好也有烦恼啊。 YES 娱乐新闻中心台北报道。